今天啃个大猪蹄子。嗯，特别烂。今天吃红烧肉，今天吃五花肉，先来杯茶。我自己做的。今天吃一个香辣粉儿。火鸡面，开吃。螺蛳粉儿，
个捆成，挑好的照片，抹不动。太有嚼劲了，新疆爆辣炒米粉，先来杯茶。我是鼻子之流，我里面放了点肉丝，放了点另外的吃个排骨米饭，黏糊火鸡面，开吃。好了，这是终于完了。看脸看耳朵，搞定。